坦率的讲哈，当初装修本人深知自己懒得要命，想过着躺平的宅女生活，哎，还有点强迫症，所以我家装修这块没错，都是我苦思冥想自己研究设计的。到最后我发现出奇的好用，就比如我家这个厨房高柜，哎，看似平平无奇吧，但本人称它为厨房角落里的大怪物，利用竖向空间解决了我家厨房大部分的收纳问题。另外我做了4个开放格，每个区域都有它的功能，而且层板可以随意调节。第一层是餐盘备菜区，第2层咱就放微波炉，离地面1.3左右，平时这个菜啥的就贼方便，还不占台面。第3层我设计了一个抽拉板的小台面，可以放置各种电器，我觉得放电饭煲是最完美的，平时咱焖饭的时候就拉出来，还避免了水蒸气。米箱放在这也很顺手，取米也不用弯腰了。然后下层就做了2层抽屉，真的厨房一定要多做抽屉，懒人最应该做的就是提前规划，东西多就按照分区收纳，每次翻找或者放回变成了一件顺手的事。还有最下层我还聪明了加了一层果蔬拉篮，要不然总有人问不用放在冰箱的菜它到底放在哪儿，哎，这下可以直接抄作业了。同样占地900宽的柜子，一个高柜就可以做到收纳又足够，小电器也有了容身之地。还有我家这个看似很普通的高柜，只有1.45米宽，深0.75，但是我做了8个分区。首先利用15厘米作为玄关的侧边柜，别看很窄，但它装下了我家所有的纸巾囤货。这里有个细节，给大件的椅子或梯子留个空间，这个真的很实用。柜门一关，中间镂空的区域还不显压抑。然后这边转过来，顶部的高柜空间太高了，我不想浪费，就装了2组巨无霸拉篮。双层的老能装了，显然放的都是我爱吃的。还有，如果柜子太深，就自制一个抽屉，这样整个拉出来，空间也不会浪费。下层饮料区这个超市推进器，了解一下，饮料整整齐齐，强迫症的辅音有没有？最下层的开放格，我还给蒸烤箱留个位置。最重要的一点，1.45米宽的柜子，我还能再塞一台双开门的冰箱。新年第一件大事，把单开门的东芝小白桃换成了双开门的东芝大白桃。小户型真的建议买这种皮薄馅儿大的双开门，只有65厘米宽还不占地方，但是比市面上60宽200升左右的单开门冰箱容量翻了1倍。外观几乎和小白桃一样，磨砂材质的面板，我真的爱惨了。搭配前方的岛台，整个这里就是吸出去了。瞅瞅收纳力满满，还能解决厨房台面小的问题。有一个冰箱零食柜，对于一个吃货来说，这很难拒绝啊。来吧，接下来看看强迫症是如何填满冰箱的。幸福的生活就是吃饱了睡，睡饱了吃。老规矩，最上层就摆小瓶牛奶和小饮料，2层咱就放高频的。朋友来了可以随意选择。这个小青柠老好喝了，可以在快乐水继续填满，再来2瓶生椰燕麦牛奶，调节一下层板，存放这几天的口粮刚刚好。置物区大西瓜、大果汁一个也不能少。晚上吃的肉就放到速冷冰鲜室，快速解冻。生熟分离的隔层正好放鸡蛋，妙了。再扔几块牛油底料，继续制作冰块，我要双倍快乐。独立制冰室带来的快乐，啥也别说了。一个字爽。冰箱侧门也别浪费，放饮品的配料和大罐椰汁酸奶极度舒适。来吧，酱料也都安排上，展示一下什么叫皮包馅大。还没完，继续摆强迫症，表示这个风格极度舒适。瞅瞅啊，姐的快乐不就来了吗？先清理一下。接下来把这周的水果蔬菜丢到中质果蔬休眠仓，带着原包装的盒子直接往里扔。收纳盒的钱再能省则省。瞅瞅，简直是为懒人量身定制的分区。嘿嘿，还有雪糕必不可少。扔几颗草莓做水果冻，干晚上拌酸奶吃。冷冻室的快乐终于来了。囤些间接吃的优质蛋白，还有嘴馋的时候必须要吃的零食，哈哈。下层空间深，再囤一些体积大的速冻食品。当务之急，赶紧填满。快乐适当晒熊了，梦想就变成海洋，故事眼睛把水吧，东洋上的香。